是万万没有想到，花甲一直都吃错了。你在做花甲的时候，如果焯水的话，那就错了，里面的好东西全部都被焯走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不用一滴水炒花甲的做法，保证个个都好吃。5块1斤的花甲，我们买2斤，把花甲给它放到大盆的里面，我们给它挑选一下，如果里面有壳子烂掉的，或者是张开嘴巴的，这种花甲是不能吃的，因为这种是死的，已经开始发臭了，会影响口感。挑选出来以后，直接给它扔掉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在大盆中再加入大概100粒白颜色的食盐，再倒入适量的食用油，然后我们再用筷子给它搅拌一下，使劲的搅拌，把花甲都给它搅拌晕，一定要多搅拌一会儿，一直把我们的花甲给它搅拌晕为止。搅拌好以后，我们再加入清水，水调量多一点点，没过花甲。我们有食盐还有食用油的水，给它浸泡一下，浸泡个20分钟就能够吐出沙质。我们要准备适量的干辣椒，给它剪成辣椒段，剪好以后放进碗中备用。然后我们就准备3粒大蒜放到案板上，我们把大蒜给它切成薄薄的厚片，蒜片全部切好以后放进碗中备用。再准备把小葱，给它切成大概3至5公分左右长的段，葱段全部切好以后，准备各碗放进碗中备用。再准备几根香菜，把老根给它切掉，不要。然后我们再把香菜给它切成3至5公分左右长的段，香菜段切好以后放进碗中备用。再准备块生姜，去掉皮以后给它切成薄薄的厚片，姜片全部切好以后，准备个碗，放掉碗中备用。再把我们家祖传的小碗拿出来，给它放到案板上，然后在碗中加入1勺生粉，最后在碗中再加入小半碗的清水，我们再用勺子给它搅拌一下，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以后放在一边备用。这个时候的花甲也已经浸泡好了，我们使劲的把花甲给它搓一下，把表面的灰尘给它搓掉，一定要多搓一会，搓干净以后给它捞出来，然后再准备个菜篮子，把捞出来的花甲放进菜篮子中。我们在清洗花甲的时候一定要多换几次水，这样洗出来的花甲才够干净。清洗干净以后捞出来，再次给它放进菜篮子中，放在一边控水备用。准备果锅什么都不用加，然后把花甲倒进锅中。大家记住，我们在做花甲的时候一定倒入高度白酒，这样的话能够去腥还能够增香。再准备1勺黄酒，料酒或者啤酒都可以从锅边淋入，其他的什么都不用放了。然后我们再盖上锅盖，开大火烧，把火给它调到最大。等到锅中的温度慢慢升高以后，锅里面的花甲就会慢慢的开壳，并且花甲会吐出里面的汁水，这样做出来的花甲才会鲜嫩多汁，而且花甲的肉还不会脱壳，只需要几分钟，所有的花甲都开壳了。大家看一下，每一个花甲都已经开壳了。然后把花甲捞出来备用，然后把锅烧热，我们在锅中再倒入适量的底油，以后把我们准备好的姜片倒进来，提前切好的辣椒段也放进锅中，然后开小火把姜片还有辣椒段中的香味炒出来。炒出香味以后，把原汤倒进锅中，正所谓原汤化原食。然后在锅中再加入100粒白颜色的食盐，88粒黄颜色的鸡精，然后再来1勺万能调料麻辣鲜，再来1小勺白糖提鲜。然后我们在锅中再倒入适量的生抽酱油或者味极鲜都可以，再来大概2汤匙的蚝油，然后我们再用勺子给它搅拌一下，搅拌均匀，然后再开大火烧，大火烧开以后再煮2分钟，充分的煮出食材中的香味，然后再倒入我们准备好的生粉水，把汤汁收一下，把汤汁收浓收紧，然后再把花甲给它倒进锅中。花甲倒进锅中以后，我们再给它翻动均匀，花甲的上面都能够均匀的沾到汤汁。大家记住，我们要做花甲的时候一定要淋入生粉水，这样做出来的花甲会更入味更好吃。翻动均匀以后，把我们准备好的葱段还有香菜放进来，蒜片也给它放进锅中，蒜片一定要最后放，这样的话蒜香味才会十足。然后我们再翻动均匀，翻动均匀以后再淋入适量的明油，最后淋入明油能够提亮菜品的颜色，稍微翻动几下就可以关火。然后再准备一个盘子，把炒好的花甲装进盘中，这样一个轻轻松松简单的辣炒花甲就美味继承了。我们这样做出来的花甲，每一个花甲都开壳了，而且每一个花甲吃起来都鲜嫩多汁。大家记住，我们在炒花甲的时候，花甲下进锅中以后，前后翻炒的时间最好控制在2分钟以内，这样的话花甲的肉就不会掉出来了。我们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个花甲的做法是海边人的做法，吃起来真的是好吃又入味，最大限度的保留花甲中的鲜味。如果你喜欢就收藏起来试一下，大家喜欢视频的帮忙点个订阅，谢谢大家了。